几十年，我们的世界就在那一天就这样被你毁灭。曾经的诺言依然在耳边，可你已不在我的身边。或是真的想念你如水的容颜，过往的点点滴滴仿佛还在眼前，只是你不了解我是如此依恋。尽管你离开我已有好几年，每当寂静深夜，每当闭上双眼，仿佛还能够听见那些蜜语甜言。是否能看见？名字没改，名字没改，你把名字改了，咱们这边一家人了。今天，你可以加一下咱们家那个皇马群里面啊，没事的时候让他们带你出去跑骚。你无聊了，你无聊了，你就群里喊一声说：“兄弟们，我无聊了。”你就让小歪他们带你出去玩。啊。心中的思念都是为了纪念。我们是这永远的画面。什么呀？那这首歌送给再唱最后一首歌啊！每天都要唱这首歌的，每天结束就唱这首歌啊！感谢洪亮哥哥。凌晨两点半啊，那个歌适合晚上听，听完了就老伤心了。已经转了几圈的钟，已经点亮的灯，你醒着我早就该转身了。我自导自演着不舍，情人每个角落，你看不懂我才保守。已经得到自由，已经都松开了手，已经睡得很好，没谁半夜打给我。送给那些每天都陪着我的人啊，穷屌穷逼屌丝爱装逼，这个名儿起的不好啊，我跟你说啊，屌丝哥那个表哥，你这不能起这么个名，换个名来。大雪中我还在一生守候，那些再也回不来的幸福提醒着我，你曾经有多么的爱我。躲在你感觉看不见的黑暗中，我就用自己感觉难受，走到哪里都有你留下的记忆漩涡，让我该怎么躲也冰冷的温柔。表哥啊，你那什么，你得给改啥呀，就是你改的跟我怪兽哥哥一样，你知道吧，就是咱们带着 ID 你知道吧，做一个广告给我宣传，这样咱的直播间越来越好啊。文哥啊，小文不理我。赶紧那个咱家管理把那个格式给他名字直接打好了，然后我私密给他，我发给他。话说实话，不要再比是谁更不快乐。啊，被跳蚤咬的好痒，不是。已经快上瘾了，谁先通这比赛我输了。已经得到自由，已经都松开了手，已经睡得很好，没谁半夜打给我。怎么寂寞，一个人也算不错，不想说话就可以回去呵呵。躲在你感觉看不见的下雪中，我还在隐身守候，那些再也回不来的幸福提醒着我，你曾经有多么的爱我。躲在你感觉看不见的黑暗中，我就由此去但也难受，走到哪里都有你留下的记忆漩涡，让我该怎么躲也冰冷的温柔。在你感觉看不见
下再也回不来的幸福提醒着。什么是文上？我要给我表哥，这不是文上的马甲。怎么改成文上的马甲？感谢我红染哥哥。红染哥哥，我之前确实是在大外上学，但是你说的那个酒吧我不经常去，因为我是一个好孩子，我不去酒吧。我不去酒吧，所以我也不喝酒。我说的是表哥，表哥的，我说表哥的，表姐夫的，大外什么戏呀、啊？大外语言系，对，大外语言系的，完了。你曾经有多么的爱我，在你看却看不见的黑暗中，我就有自己但也难受。走到哪里都有你留下的记忆漩涡，让我该怎么躲你冰冷的温柔。我说的是表哥的马甲，你这改的是文哥的马甲。文哥暂时不能改，他们那是一个车队，他不可能改啊，他不可能改。表哥，我私密给你啊，我私密给你改一下啊，我私密给你，我私密给你啊。到底是皇上吗？哎呀妈呀，表哥你起这个名哈、啊，我跟你说，一语双关的，太他妈狠了，一语双关呢、啊，哎呀，来你自己复制就行了，自己直接复制就行了，一语双关的，哎呀。OK， 今天北京时间15:55，欢迎走进我们新雪碧的直播间，欢迎力哥。哎呀妈呀，这一时间啊，今天咱们的直播就到此结束了，我已经直播了五个小时了，我跟你说，大家理解我啊，我再这么做我就完了。那个啥，皇上，那个皇上啊。就是我表哥，我把那个我的微信给你啊，你要是找不着我，你可以微信我，因为我一会儿得吃饭去啊，我把微信发给你，然后一会儿把你们都加到那个，我给你们都加一个群里面去啊。感谢小龙哥哥，小龙哥哥么么哒。淘宝你可以接，给淘宝留点时间，让淘宝接麦吧啊，淘宝可以接麦了啊，那我就先。